不怎么会，哇，我有点激动，不是，我是你粉丝哎，啊不是，真啥呀，真是，别说啥呀，我是你粉丝，哎，我之前每天都是要看你直播才能睡着的，哇，真的假的呀，哇，之前是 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谢谢谢谢，感谢，你会唱什么歌呀？我会唱，等一下，我现在紧张。声音怎么突然变大了，大哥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啊，要不先听你唱一首，你唱歌很好听哎。哇，真的假的？哇，兄弟，你这样说的，我真的，真的吗？哎呦，对啊，我觉得你唱歌超好听，我有听你那个唱歌。听到没啊，小张？你不知道歌啥？那你说你周叔叔唱的好听吗？好听。啊，那你就啊，那我你别你那你别说我唱的好听的。红虾米挖金鸡，来在你那天。啊，兄弟，你们为什么要哭？你们不要哭啊！我唱的还是多动听的，这是我的歌名。来，那个小黑给大家打个招呼。都不理你，兄弟。小黑啊！小黑啊！简直无情啊！小黑，叫不应，叫地叫不灵啊！这是啊，说的好好听啊！哎呦，啊，大哥，啊，不是，小黑肯定不在 YY 啊，我就知道。啊，这个啊，没事没事，小黑刚才没听到啊，重新来。啊，小黑啊，收罗器加消音器。小黑啊，不好意思。啊，小黑，表现的你很现在很兴奋的样子，来给大家演一场你兴奋的戏，来准备三二一 ，Action！ 哇，谢某人，你唱歌超好听，我超喜欢你的。好，太假了吧？哪有假？饱含深情，你知道吗？你就差眼泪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演法就是恰到好处，你知道吗？各位观众，我现在已经一边哭一边在打了。不要哭，不要哭，好吧？哎，这是我的歌迷啊，各位观众。再给大家重申一下，这是我的歌迷啊。走吧，小姐姐是比心 APP 里面的黑黑啊。来，周公鸡，让周公鸡给你再演一下，因为周公鸡演技就比较浮夸。周公鸡啊，假如说啊，表现的你现在很激动的样子，来给大家表现一下。吓我一跳！你是不是傻呀？我跟你说，表现的要演技，表现的并不是不要这么浮夸。你让冰心这块演技是浮夸吗？浮夸。哎，怎么吓死？怎么怎么安息了，兄弟？还没喝呢，我都死掉了。大哥还没开始，已经结束了吗，兄弟？哇，叔叔你怎么死了呀？哇，太惨了，兄弟。哇，好烦呐！咱们就这么快就死了，我的天哪！